ACER 的命名啊，我们就开始一路这样就下来了，从定位价值主张到命名，我们就开始一路这样想。那 ACER 的命名啊，我们就必须要第一个结合什么？结合人与自然，然后呢要谦卑，要兼具传统与当代的意涵，同时呢与本业感情的连结。那这个题目很大呀，一个艺廊怎么会有这么四个结合人与自然、谦卑、兼具传统与当代意涵、本业感情的连接？本业是 AsianNet， 那怎么跟感情连接呢？哦，那科技啊，那我们就花了差不多两年的时间去想这个名字。我们从一开始发想，从一开始就是有这个愿景，到我们后来把名字想出来，我们想到一个非常简单的名字，就是 ACER。各位，你们有办法联想？各位是文化人，啊，各位在座都是文化人，文化人有很多的想法，脑袋里面像那个翻江倒海。各位有没有想过 ACER 代表什么遗憾？为什么是 ACER？ 大家来，可以来一起来。很有意思，很有意思哈。十二是什么意思？十二，一天有几个小时？一年几个月？有几个星座？有几个生肖？全部是十二，只要跟天地自然有关的，通通是十二。所以我们人，我们处在大天地自然之间呢、啊。其实我们在十二这个数字里面一直旋转。然后 A 呢，除了我们这 AsianNet 跟我们本业连接之外，各位知道，当你把手合起来的时候，是代表像什么？你把手合起来像什么？手像合起来，合十的时候像什么？像 A 吗？不是就 A 吗？各位看，不是就 A 吗？当我们很谦卑的时候，我们把手合起来合十的时候，我们就比出了一个 A 呀、啊。所以我们是人，我们 A 代表人，我们立于天地之间，立于天地循环之间 ，ACER。然后 ACER 这个名称又有传统的意涵，就天地自然、十二生肖、十二太极、十二月份、十二小时，又有当代的概念，哦，它是非常简洁的一个符号 ，ACER。那现在这种符号性的、数字性的，也非常的受到大家的欢迎跟记忆，就是像纳智捷推出来的电动车，它也用什么很简单的字，叫 N7 嘛 ，N7， 它有它的意涵。那这个是，我们的 ACER 的命名啊。